泽林和王宇飞。这一次的这个实习项目，我们直接在这上面已经标明了，叫做谈判。那么他们这一次不是彼此之间谈判，不是他们之间，对，就是跟他所的资深的大律师来谈，这就有一点点像新兵对老将的这么一种，而且是敌营的老将，所以呢，其实可能是一个难度非常非常非常高的一个实习项目。还是先请我们徐律稍微讲解一下，作为我们的实习生去面对一些资深大律师，他谈判的难点在于哪里？首先呢，这些孩子分为四组，是第一次进行团队合作，那么团队之间的默契跟相互了解对他们就是一个挑战，这个其实是很难的。第二个难点呢，其实谈判是非常讲究实战经验的这样一个过程，那对于他们来说其实完全是谈判的新手，那怎么样谋篇布局，怎么样设定谈判策略，对他们来说也是完全职场小白。第二个难点呢，就是他们之前都是学生，那么学生的人际交往的技能跟谈判桌上的这个沟通技能完全不是一样层面的，那如何理解把控对方的利益跟情绪，那如何进行即时的反馈，这些对他们也是极大的挑战。有没有一些比如说明面上就大家能够 get 到的谈判的技巧，比如说我跟您谈判，我是不是不要去你的地方，最好让你到我这来谈，就大家都比较接受第三方进行谈判，愿意去。我相信杨老板的谈判经验一定是非常足的，就是你常规会把谈判放在哪里？我不在意这个问题，我在哪里主场就是哪里。对呀，嘲笑人家。所以如果说辩论看的是智力的话，谈判更多的时候看的是智慧。现在我们也开始为我们这个八个年轻人捏把汗了，因为这个确实比辩论来讲有更深层次的要求。那么下面我们就来看看他们在谈判之前的准备情况，来，请看。